地主，都你慢点，你这可跟我没关系啊！这个，你这样看着不咋的，都破了都。这干活的时候太马虎，你知道吧？还是手生，说白了就是，这换一个熟手的，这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，多可惜呀！你和你师傅谁权威？我权威啊！我师傅活不过我呀，对不对？啊，手等我师傅挂了，不就是我权威了吗？你是想听这个吧？啊，这是我师傅教我说的。哦，您好，您看这个有年份吗？哎，清代晚期的啊，啊，好一个扳指，翡翠的。下一下。哎，然后这个呢？这个有年份吗？有，这是一个清代中期的冲天眼的香炉，宣德款的，皮革。哎，好的。然后还有这个乐子。拿起来这个看一下，清白料的，这再离近一点，因为现在看不见工痕。从这个皮壳上看，清中期是稳稳的。你把那个打孔那块给我看一下，带点皮沁。东西是老的，不够明啊，中间是这个管钻对打的，这样的现在差不多15000块钱吧，是不是？哦，好的。然后还有一个这个。来翻过来，这个看我这个，但是这不是汉代的啊，明代的满红沁深坑，然后没光器，没皮革，工手不错，没盘过啊。嗯嗯嗯，像这样现在差不多是一个小万价格，25000到30000之间。哦，好的好的。然后那这个大概刚才那不是汉代的啊，先跟您说一下啊，你别哎，好的，关系有争议，明代的那是明仿的汉，那个不到中国。哎，好的。然后这个大概是7000块钱。哎，7000块钱。好的好的，谢谢王老师，谢谢王老师。哎，好嘞好嘞。嗯嗯，好，再见。麻烦您帮我看一下这个，康熙的一个外销的这个托盘啊。万象瓷是吗？对，然后这魔印就是康熙的，这康熙的啊，康熙的绘画的缠枝花卉紧致开光啊，上面应该还有一个杯子。哦，这个上面，哎，您说，哦，这个上面我看是有个鸟，还有一个这个在追那个蜻蜓吗？还是什么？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寓意的？哎，它就是一个花鸟纹嘛，咱们就说是比较这个小意的一种花鸟纹小趣，咱就这样说讲。哦，好的好的。然后还有一个那个罐子，我不知道是这个是茶叶罐还是。属于那种文房用品啊，这是个坛子啊，这是是什么？它这缺了一件，这个是磁州窑的，但是这年份不大，山西窑口的一个，就是相当于咱们这边金元时期啊，不是宋金元时期的呢。对对，它是一个实用的生活器皿，这个是。哦，生活器皿不是那种笔筒的那种。哎，不是不是，笔筒它不是这样的形制啊。哦，我就是看当时买的时候就感觉这个造型比较别致，有8个角。就是那个像那个，那而且那个釉面也非常好。对，它就是八方的这么个意思嘛。这过去的啊，实用器这是，而且这实用器会不会像那种筷子筒的那种？这就不好说了，因为咱没有研究过。咱至少器型和这个釉质，釉质当时的一个标准。哦，好，竟然是这个价值的话，能不能也能有个几百块钱？这个其实这个私下这个私洽的挺多，这就是几百这么一个价格，因为它这个几百六嘛，然后呢又不是一个名品。哦，能买个一条烟吗？一条那个黄金烟吗？跟这个买家商量，这个和应该有这个价值，哦，有这个价值。哦，好的，还有这一件的话，能不能买个？100斤什么猪头肉什么的，现在是2000多块钱啊，2500，这是一个准稳稳的价格啊。多少钱买的？加佣金才8000。那行，也算是名家一个浅见了。这是你把那签儿给挡一下，别让人看那签儿。就一小颗，这边我准备那个今天弄走修修去。还行，价格美丽啊，这个名头不小，这是。名头不小啊，然后这个浅绛彩的一个民国花盆，就清代晚期吧，白边那是民国了，状态还挺好的。25啊，您说什么？我说这个东西肯定超不过1925年。我说这种的主要是玩的这种这个韵味啊，因为浅绛彩的接近于这个晚清的写，就是海派这种技法。最早从那个城门御窑厂这帮画师这边出来的，所以对他的画工大家还是公认的。你不能说光看他这个器型啊或者怎么样烧造工艺，
那跟这个整个玩的这个文化品味是不相关了。这个就是看他是这诗情画意这点儿，一个是诗书画一体。你现在这个收藏里面最高的不就是为诗书画吗？所以这全都有了，又加上是一名家的，所以在价值上来讲，它肯定是超过你这个购买的一个价格了啊。今天下午我就寄走，寄江西那边给修那个科去。别修，就原生态保存。你修它干什么？修完了你打紫外灯看着，当然带有折给你这边喊价钱了。挑毛病是为了什么呀？他想买的挑毛病呢，他不想买的时候永远不挑毛病，且夸呢。这东西怎么好是吧？他要说不想买了，开始哎呦这边有一颗了，那你就知道这心里的什么样一个状态了。不就想砍价吗？是吧？你一看这人挺执着的，那我一分钱不占，愿意要也要，不愿意要拉倒。像这种情况，他出了门还得回来，是吧？当然，这就是卖东西的后话了。对，啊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，还挺好。这书我买了，二手的。这哪有新的？这关键什么？这书它是这个国家文物局考试的这本书啊。啊，你现在所有的，哎，里面以后你要比如说我考一个这个文物拍卖的这个从业人员，你就得看这本书，他拿这本书里面出题。但是那个证你拿手里面，你以后你一年挂证费就3万块钱，你等于说不上班你有一个收入呢，还这就是职业资格嘛，对吧？因为他拿这个证才可以到文物局去申请这个，就是这个文物拍卖资质许可。所以说你这书对你是有用，而且你先开始你肯定要过理论这一关，你不可能说上来我就把东西掌握那么熟练。理论这一关是为了你便于跟别人交流，它并不是让你增长一个知识点和这个鉴定技术。因为你所有的鉴定水平和技术都是靠这个经验这么着积累起来，就多上手，多去跑。就你体验过说我原来是不吃肉的，我不知道肉多香，哎，我吃完了以后觉得这东西好了，你就有它这个记忆了。这就是说这鉴定的一个经验，然后还有包括一些市场行情的话，你跟人的接触啊等等的组合成一个感受，到啪叽有一天你突然通了，眼睛也通了，是这个琢磨这个这里面这些事儿也琢磨明白了，那就是最后你可能就入行了，是这么一个过程啊。行了，这书没大有配图，里边讲一些东西我挺抽象的，我也想不明白。你看完这个书以后，你懂得到这些理论了，你才能去再看图，你就知道找什么样的图片我去看，这样你理论跟实践一结合，你才能说达到这么点一个这个知识程度，才能吸收。你上来先看那些图片什么的，你只把图片记住了，那这后面就是一二把刀，因为你跟人交流没法去交流啊。他主要先开始听，看你去听你去说，嗯，你是不是在行这么一个状态？是啊，行吧，这行啊，来下一位吧。行吧，好嘞啊，老师帮我们看一下，乾隆外销，你多少钱买的这个？这个吗？啊，2000来块钱，这个画片发色还可以，够呛啊，这个2000块钱一对啊，一个2000多，价格倒是对，怎么发色发成这样，那黑了吧唧的呀？这可能是这我看着不是黑的，它可能照出来色有点发黑。上头缘故，画工还可以，胎质也可以。但是你要说这个，现在目前这个从这发色和底肉看，真挺吓人的啊！乾隆的这个算是外销瓷，这个价值呢，买贵了没有？没有没有。你这么着落就快贵了啊，你容易磕碰。贵了吗？没贵没贵啊。哦，这个呢？这我好像怎么眼熟啊，这个这不是磁州窑的吗？这个是明代的吧？啊，头两天你找我看过那个是吧？我好像是的，对。啊，这我好像没收你钱，还收了。收了明代的啊。啊，对，明代一素三彩磁州窑，它不是那个金代的那种的，金代的那种小香炉的那个磁州窑，那个三彩啊，它也是这样规制的。这个价值怎么样？价值也不是太高，因为什么姜胎的，它不是瓷胎，知道吧？灌姜胎是吧？对，灌姜胎的，所以几千块钱还是有的啊。几千块钱是吧？对对对。几千块钱还是有的。哦，这个呢，老师，白花不落地，民国的，这是一粉彩的小盖罐，是好像晚清的吧，光绪的吧？反正一般都说是光绪，光绪多卖钱啊，这就应该是民国早期，确切来说。
这架子怎么样？就是全品的，带圆盖的。全品带圆盖的5000块钱，按光绪走，5000块钱打底啊。5000块钱打底是吧？对，你再便宜。反正全品的一点波釉都没有。对，那你要是这个清中期的，那就还得加零呢，对不？所以说这个光绪的就值价值了啊。咱只说打底价啊，不是说这个最高价。这有差不多20公分吧？人头挂嘛，这就是22公分。嗯，19点几？你再加上盖儿呢？哦，对，圆盖的。嗯，对吧？也算是这个电火里面比较路分高的了，就是这种东西容易走啊，这是死价钱。哦，行行行，谢谢啊。看一下啊，一个个这个。再翻过来看一下。这怎么画成这样的？这个清代早期的啊，一个这个青花留白花卉纹的这么一个小碗啊。这个不是明的吗？哎，不，这到不了明，你底下那款它也到不了明，应该是康熙碗写的长明富贵是吧？不知道，我们认不出来这个字。应该是这个简书的，你康熙的早期只能说是，因为先开始我还以为是新的呢，后来看胎子不对，不是啊，没问题，是老的。对，嗯，就是一个清早期的，这是，是吧？嗯嗯。哦，这个不是一个线描的，来看一眼后头，应该是雍正啊，这是。对，哎，雍正的这个，雍正的哈，啊，有一个小腰封，稍微粗了一点。嗯嗯，雍正的啊，这是雍正的，这是康熙的吧？这乾隆的啊，这哪是康熙？啊，乾隆，对，乾隆的，这个，啊，口沿还有一个小磕碑呢啊。对对对，有一个这个啊，没冲就行，乾隆的2000来块钱这样东西。哦，那像这个雍正这个呢？雍正的贵一些，这个雍正的东西少嘛，差不多4500到5000之间，嗯，盘子还是比碗便宜，嗯，比碗便宜是吧？那就刚才这个碗，这碗一样的价值，但是因为什么？它绘画的比较这个简单，嗯，你这样画人物画片的，那就碗好几万了。哦哦，弄点人物的，嗯，这是一对儿，同治彩啊，晚清的一对儿盖碗，这个现在追的人还挺多呢。这样一对儿情况下，8000到8500，一对八，嗯，8000到8500是吧？对，好的，谢谢谢谢。嗯，这咱别看一下这，哎，这清代中期一个矾红寿字的，然后应该是同治的。哦，铜制的是吧？对，这毛病太大了。有铜的啊，哦，工艺老的，一个压手跟，哦，这个就是有冲这种，大概现在价值有多少？大概这300块钱当标本。300块钱啊差不多吧，当时收也差不多这价，好几年前的。这个呢？这是光绪的，光绪晚期、民国初期这种的，这种的也是200-300，这种的。哦。嗯，也还行是吧？嗯，然后就是上次请您看了一个这个凤川牡丹喜字罐，哎，我想把这个洗一下，我想问一下这个怎么洗啊？这个，哎，就是拿咱那个什么洗衣灵或者上84直接泡泡就行了。哦，84也能泡是吗？对对对，84也能泡。它不会伤这些什么釉面什么的吧？这些釉下彩的没事。哦，行，好，就这个啊。哎，好嘞，你帮我看一下这个。这个是我很多年前买的，当水鱼儿买的，拿的。水鱼儿啊，清中期的。这是老的还是新的？老的啊。大概什么时候啊？中期偏晚，你准确的说点光绪的可能性大，你往清中那边靠，它也能靠得上去。这底下不是做旧啊，底下是脏旧，这是。是脏的啊，我一直以为是新的，因为我看这个人画的怪怪的，我觉得。您这民窑的东西才能画得多好啊！这个拿那个东西刷刷吧，刷干一点就行了啊。我现在拿来在养绿萝，我觉得也没什么用。然后这个是干嘛的呢？我拿来搁笔的。这是影青的，这残了这个，这就是一笔搁这个，哎，没残。是笔搁吗？是原影青的啊。是老的吗？是老的，元代的。元代的啊。对。好的，谢谢。景德镇的福田窑啊。
这个是老的吧？是老的，半个这是啊，刮金绵绵，光绪的。光绪的是吧？光绪的。哎，对。老师，你帮我看看这个。快，这个现在大概什么价位？啊，这就是由于民国，这就是一个啊。这民国的吗？这民国的，你以为什么大雅斋啊？这个是差远了。这是民国的是吧？对，民国的一个压手杯，仿大雅斋风格啊。哦，这是民国仿的。对。我还当光绪。这有价值，无非就是钱多钱少的事儿吧？这个。这个大概是多少价位呢？这样是3500啊。3500啊？对。哦，好的好的，谢谢。这个呢？这应该是清东西的了，松石绿釉的一个饕餮纹的香炉，是嘉庆款道光款啊？还是道光的？道光的。这样的就这个嗯，这个是洋彩还是粉彩啊？粉彩啊，粉彩。它这个下面这个画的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莲瓣纹吗？莲瓣纹啊，这向上莲瓣上面有竹意纹，然后中间的是这个夔龙纹嘛？夔龙，嗯，夔龙纹，这是个寿字吗？对，啊，好的好的，谢谢。西路粉彩，这肯定是小万的价格，3-4万了。这个是老的哈，老的老的，我一直以为是新的。好的，哎，哇，粉彩一个葫芦瓶，来看一下底。底，嗯，这倒是老的，晚清的啊。晚清的这个价位多少呀？一对是吧？一个。一个单只，3000块钱啊，3000到4000。3000到4000。哎，还有。哇，慢点啊。这底下应该是康熙年制的寄托款，一个龙川花的这个箭筒帽筒，然后也是光绪的啊，这样稍微贵点，5000到6000单只。5000到6000，你买？因为口磕了啊。哦哦，有一口。这是残的这个。嗯。啊，这年份的还可以，文物局库出，但是这残的这个，一个雍正、嗯、啊，这种的先怎么说呀？这差不多也是小千价位吧，3-4千块钱。14000。嗯。你看这儿，这哪儿的？油边油的这个，这是创汇的啊。嗯。解放初期的创汇产品，这是。一个天球瓶啊，底倒是做的挺老的，你到不了民国，也到不了给清创汇期的，这种的也一个大千价位啊。大千价位。嗯。等一下。这是一个康熙的冰梅开光博古纹的一个卷缸啊，3万块钱。多少钱？3万。哦哦哦。顺治的一个麒麟八看眼底，麒麟芭蕉，底足看一下。底。啊，然后再转一圈，看看那画片。嗯，转。麒麟芭蕉，这顺治的啊。这个怎么说10万块钱吧，就是到不了，其实是，但是现在这种的行情就这样，没毛病情况下10万啊。这在博物馆，博物馆没啥关系。这是晚清的一个白鹿尊，双向耳的，然后带着粉彩，看一眼底足。底足。你慢点，您这咳嗽跟我没关系啊，这个一光绪的3万块钱，嗯。3万块钱，妈呀妈呀，还有一个。你这画缸也是老的，画缸清中期乾隆的这个，这画缸8到12万啊。8到12万。哎，我给你估的就比较高了，用价格，您自己在这跟那买家商量去吧，就这价你不会给人吓跑了，明白了吧？嗯。这说一对儿。这是一对儿，王老师。这缸哪有一对儿？这个这画缸啊。啥呀？他说。咱的缸咋会是一对呢？这是画缸，这就是一对，这就是一对。王老师，这只能叫两件，你知道吧？两件啊，两件，两件。对，两件。清中期的情况下，30万吧，就说是这一对。清啥清？多少钱啊？乾隆晚期到嘉庆道光时期啊，这一对能值多少钱？30万左右，30到35之间，完整啊情况下。两个是30到30，谢谢王老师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
这是一个月窑的，月窑的青瓷盘口瓶，这么着我看不见啊。你这样能看见吗，老师？这光看一口不行，你东西哪儿掏出来的？这是，这是爷爷给的。爷爷给的哪个爷爷啊？这爷爷岁数可太大了啊！对，我爷爷给的。这等一下，这个翻转在哪边？你点一下屏幕右下角有一个翻转摄像头啊，能翻转啊，不是翻转不了。啊，能看到了，好了。哎，对，这样是吧，老师？这咱爷爷这岁数可不小了。这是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就放家里橱柜的。那天来了一个客人，说这个看着不错。啊，是看着不错，这越窑的，这个浙江那边烧的东西有这个1700多年了 啊。我这直接就是放家里客厅的。他说你这个有点大摇大摆了，我说我也不知道。四系的一个盘口尊，那品相不太好啊，这个。啊，我看的都破破烂烂的，我就没再回忆，我就直接放客厅里了。是的，您这爷爷给您留的是怎么全是这些东西？这是一黑陶的，这个也跟那一时期的啊，上面一时期的啊，对，还有个这个，这也破了都。这也是越窑，这破了还挺好的，那就是有点脱彩。但是您这个，这都是一家的东西，这谁家还这么惨，遭此不幸？这是。还有个这个啊，这不是越窑点，这是明代的啊，明代的一个这个早期的啊。啊，你就可以放客厅呗，别人看见没事呗。您担心什么呀？这问题是这种东西，反正就是怎么说呢？它是在浙江那边是大家位的，因为浙江那边特热，这从那边出来的，南中北白嘛。越窑的青瓷这还是一个名品，就是如果品相好一点，博物馆就可以这个入馆了。这种东西是。哦，这品相看着不咋的，都破了都。这干活的时候太马虎，你知道吗？还是手生，说白了就是。这要换一个手手的，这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，多可惜呀！啊，这种东西价位它不低，你知道吧？就以后干活的时候得注意点吧。这个，咱不懂。我看评论区什么，我是真不懂。没事，我懂就行了啊。啊，好嘞。东西是有价值的，东西价值还不低，国家现在不允许出售这样的这个年限的东西，我就不能给您估价了。啊、但是说，哎，好嘞。汽车还是有的，对吧？啊。哎。好嘞，嗯，好，再见啊。大清乾隆年，这多少钱买的这个药师傅啊？拍的，二十，不加佣金，24啊。你都看着不太好啊，这个是视频效果还是什么？头顶青上面这个，这怎么像是硅胶翻出来的？不是石蜡法那个直接铸出来的。来看眼底吧。这还是老凤女，东西倒是老的啊，他这可能是后鎏金，每年溜一次那种的，一个托波脚石有17公分吗？这个，不止，好重啊！是，这个后胎的吗？这是，东西是老的，没有乾隆金造的，这是一个啊。哦哦，好，啊，釉彩是这个贵吗？拍的？拍的不贵。你这种的现在本身这样的就少，但是这个药师佛啊，存世量多。他如果按经济角度上来讲啊，就是这个价格是一适中；如果按收藏来讲，可能后面还升值空间挺大的。所以说一点都不贵。啊啊，高台阶平台这个是一个官造的，京造的一个官造的一个药师佛啊。好，这个。大猫啊，对，这大猫这个我给您看，老的这肯定是大猫的，您知道吧？这一看这染色，一看这纹路，也知道这挺贵的。我跟您这么说，就像这一串，现在反正这个中到大万肯定是有了。这是老大猫，数少了一点啊。这东西咱就别看了，这个啊，这我跟您说，我就敢在视频里给您担保，100%是大猫，这个是啊。对，好的。好的，谢谢老师。哎，不客气，硬开了，我现在都看得见啊。然后这个桶炉嘛，明代的，然后加上清中期的，清中期的带一刀冲，剩下是明代晚期和这个空白期的，这是空白期啊。老师，这些东西有收藏价值吗？有收藏价值，但升值空间不大。大概值多少钱的这东西？这个几千块钱。你像这种空白期，它是那个地方窑的，它不是这个景德镇的，旁边那是景德镇的。你说这个有吗？啊，这个是也是地方窑，福建漳州的，这是。
这是福建漳州的。对，这四个哪个好一些啊？你好一些的就是这个左手边第二个。这个。哎，对，妈，别碰了，你这有一道冲了，再碰全烂了这个。哦，这是一个值几千块钱是吧？对，像这个这第二个那是一个龙，抽象的画的是，它这是苏麻离星的骨料，带体釉斑沉淀的，清代的空白漆。正统景泰天顺这一时期，这应该是一个这个正统年间的，像这样的差不多小万一个价格啊，然后里面有点油封，哦，这种的不值钱吧？这种的地方窑的，它是什么呀？就是跟那个玉溪窑的那发色接近了，有点这个鸭蛋青的这个打底，加进去偏黑的这种的，这也是龙纹，像这种的也是一个这个中千到大千的这一个价格，因为它路粉和年份跟那摆着呢。这个呢，老师？这就便宜了，这清代中期嘉兴道光时期的好几刀冲啊，这几百块钱那个。哦，这个呢，这个没有冲，哎，这个裂，这磕了，这差不多也是小千啊，三四千块钱。哦，唯一一个就是这个稍微好一点了，是吧？对，因为这个从那个发色呀各方面的还都不错，它至少是苏麻离星的一个料，这个。这是哪个朝代？这是明代的空白漆，这也是正统时期，正统年间啊。哦，行，谢谢老师。哎，这俩也老吧？老啊，喜字罐这个，一个清代中期的，那一个是清代晚期的。哪个是中期啊？旁边那个发色好一点的。这个吗？嗯，对。哦，这是中期的，底下怎么是这样的？这窑毡，这个民窑是没办法，还炸底的这个。哦，这个还早点是吧？嗯、这是晚期。这是晚期的啊，有点接近杨澜的那个效果了，就是啊，杨澜就是咱们说瓷砖窑里边烧的一种骨料好像。啊、哦，那这个几百块钱吧，都是。哎，这都是几百块钱啊。啊，然后这个玉上次您给我看过了，这是叫什么宫啊？我一个朋友他说什么这个宫不老啊，他这个。他说是什么宫不老？驼宫不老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不懂啊。您给我讲讲，我反驳他一下。其实你就跟他说，这就是一普普通通的和田玉，一个清代的，清代早期的圆雕件，然后这个叫阴线，这个接脱痕迹明显，然后这个皮壳包浆自然，阴线满沙痕啊，你就可以跟他这么说就行了。哦，明白了。我这都是以前去玩的时候，乡下收50块钱一个，那还挺值哈，这个东西。这个谈不上值不值，它是民俗的东西，就是你拍电影的时候这东西当道具，就这么一个意思啊。啊，好，行。你看这是个啥玩意儿？我也不知道这个，是摆办公室里玩的。五彩的一个高足盘，哎，拿过来看一下。这是仿的这个。哦，这是一个老东西吗？那值几百块钱啊？新东西啊，这是几十块。这个是新的。这是新的。哦，这不是老的，我靠，我还以为是老的呢。这哪儿都不老，胎子也不老，画工也不老，是这个材料也不老啊。哦，这个是吧？嗯，对。哦，好，那这个我知道，你看那个这个来。这是一光绪的这个。这个能值几百块钱吗？这确切来说应该是建国以后的光绪啊，它是按光绪那种风格去做的，但是绘画工艺和这个青花发色胎质都差一点，能值几百？嗯。哦，这个来你看，官上加官，这是一个外销的，清代中期的啊，后面打的这个款是外销款。哦，这个能值几百块钱吗？这能值几千块钱，小千。哦，那个这个来你看，豆青釉加彩的，还是原彩，这也是能到一个中千的价格，一个道光的。中千是多少钱啊？5000-6000，哎。哦，那个老师你看这个呢？这也是外销的，这个一个富贵纹的啊，这是清代中期道光的，这个也是一个小千价格，3000-4000。哦，那个哦，那这几个还可以，就是这个白瞎呗，这个啊，这大瞎活这是啊。哦，那这个我就扔了是吧？这个几百块钱的东西是吧？哎，对，几百块钱，哎。哦，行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哎，老师，您看这件龙泉东西，龙泉看一眼底是这个，这应该是明早期的啊。明代早期啊，不行。哦，不行是吧？哎，对。有些人看不了，因为看那个明清这个看多了以后，这个这是龙泉就是龙泉窑这个本窑的是吗？不是其他窑口仿。偏窑口，这种粉青釉的一般都偏窑口的，一般就河北这边产的多。然后这个这东
有点。这叫什么花囊还是叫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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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尊呢之类的？他这就是叫鱼篓尊嘛，然后这鱼篓尊，对对对，就是印花工艺，这是一个。他这个有价值吗？几千块钱。几千块钱。嗯。还有这个扳指，您给看一下，这个大概是什么材质？然后碾子，你能？这牛骨的这个，这跟碾猫没关系，这个。哦，那它这个有年份吗？有，清代晚期。哦，清晚的。对，这种有价值吗？有，2500到3000。明白，明白，明白。然后还有一类东西，您给看看，就是也是跟您学习探讨一下。像这一类的东西，我感觉应该是不是像西亚呀，或者是阿拉伯那边文化？这是灯草画，这是。这个年份，你能？它背面还有这个，好像经文呢，是什么？有点像，是不是所谓的什么古兰经啊之类的？这不应该是古兰经，它不可能在前面画一个风景啊。哦，跟这个仪轨没有关系了就。像这种的，应该是在伊朗啊那种的波斯那边的东西，这是。明白，因为这也是从国外的一个小拍买的，它还有这件。这是一个啥来着？啊，对，这全都是波斯那边的。就波斯那边的是吧？对。大概在什么时期呢？比如说15世纪、16世纪，没有那么长的时间，这顶多就17、18啊，这就是。哦，17、18，大概也就清代左右是吗？对，它工艺在这儿呢，现在是。嗯，它是属于那种画唐卡的那种风格吗？还是那种工艺？不是，像这边的工笔，你看那个郎世宁的清代中期的乾隆绘画，基本这种风格，它都属于那种这个精细的属虚线描出来的。明白明白，像这类就基本上也就自己玩了是吧？对，因为咱国内跟他的文化冲突还是比较大的，就是是是是那块儿可能接壤不上。行行，谢王老师，哎，那就这样。这真的假的呀？你别晃，别晃，别晃！这钱币是老的啊，就是没什么太高价值，也不是什么大样儿，就各地方的这个全局的是。那不是大样吗？因为照大样买的。大样20斤，你多少钱一个？这个？这个花了5000-6000呢，这五个。5000-6000也不够大样的这个价格呀，啊，这行，哦，你这普通的现在这一套给炒的炒到2000块钱了，你就甭说那个什么了，东西不假就完了啊，他不是你也为招财嘛，哦，万一这东西要显灵了呢，是不是？行行行，好嘞好嘞，哎啊，哎你好，哎老师，哎，我想让你给我鉴定鉴定我这个壶，这个是我一个战友开典当行他送给我的，啊，嗯。鉴定什么呀？这是半手壶，这是一个啊，半手工的一个壶啊，就是一个实用的这么嗨啊啊，这就是一个，这就是一个实用器，这就是一个啊啊，这就是一个普通的壶吗？啊，对呀，啊，半手工的啊，这鉴定什么呀？这个嗯。这是半手工的 啊， 啊对呀，啊，啊这个不是那个，就是说那个我看这个款儿哥给你扫，不是那个叫什么顾锦州的壶吗？哎，这跟这没什么关系啊，你这顾锦州不都卖2000吗？是不是？您做把壶写顾锦州的也可以啊。啊，那这个嗯，这就普通的一个壶是吧？对，500块钱，哎，值多钱？5-600。5-600块钱，嗯，这是顾锦州的壶子，啊，这个这是半手工的，是不是老师？半手工的啊，就拿那个模具做出来的，不是纯手工的。啊，这半手工的。哎，啊，那你给我看看这个师傅，老师傅，哎，这个底槽就这一样，这也是半手的这个。这个呀，啊，都是工艺品，这不算是这个古代收藏品。哦，那这两个壶都没有什么收藏价值是不？有实用价值啊，用久了才有收藏价值了。哦，您这是文玩范畴的，这跟古玩没关系，这个。哦，文玩范畴跟古玩没关系是不？对。啊啊，嗯啊。我天哪！哎呦，是咱这能看几件啊？你就看吧，你新的这也没啥意义了。这个一吃中文的一个吉州窑的，这是仿的，是吗？老师，这是新的，仿那个宋代的吉州窑的釉质，然后这器型还是一明代的器型，你想啊，这整个是穿越了，这个，哦，这是现代的是吧？对，现代的啊。行，老师，下一个。
柳叶鳞啊，这也是新的这个。这也是新的老师啊，这是仿康熙的，人光绪都到不了这柳叶鳞。哦。啊，器型也不对，这怎么对啊？这个呢，老师。这是一什么釉？这翻过来看一下。这是铜的，这还是仿古铜釉的这么一个香炉，这也不老，这是新的。哦，乾隆的款还是这脱模的，这还是。这还有这个是？哎，这是老的明代的，这东西也就是二三百，你到头了。哦。茶壶这是民国的，哎，破茶壶也是二三百的一个价格。哦，玩下一个。这新的这个工艺品。哦，下一个老师。来翻过来看一下，这也是新的，这胎子也不是老的，我还以为后家产呢、啊。这纯新，那个是，哦，跟光绪都没关系啊，这个。天哪，这更新了，这个是。老师，再瞧瞧这个。这也是仿的器型玉造的一个抱月瓶，仿鸽釉的。哦，您这样吧，您把您手机推过去吧，咱别一件一件看吧，您批一批的看吧。行，等会儿我说这等会儿这个能是？您得拿起来看一下，这铜的是什么？这一瑞兽这个铜的。这是工艺品，这也没什么年份，但是工艺还行。这个哦，行，老师，一个这个、这个、老师，这些我都给他上过那个凡士林，啊，给涂过一遍。这上凡士林没什么意义，人家要的就是这种古香古色的，你上凡士林干嘛？这个哦，然后他之前不是这色的，是之前那种黄啊一的，上完凡士林他就这色。要的就是这种古香古色那种古艺，你这还。要那种自然氧化的皮壳，你这弄一个凡士林，你还怕它生锈了？这是。哦，谢老师。老师，其他的没啥其他。哎，还有这个。嗯。好嘛，一个万历的青花五彩，你那个底下那对帽筒是老的，这个就甭看了啊。这个帽筒。对。哦，等会儿老师给您拿一下，您瞧瞧。我怎么听着要碎的啊，这是民国的啊，这是老的民国晚期的，这是底应该是玉璧底的这个。哦哦，这还有这玩意儿，这里面这个是啥？这海竹染色，这跟那个海鲜没关系啊。哦，行，老师，老师您再给瞧这个呢。这行，这得不着工艺品吧？这个，您这在河北的这个满城汉墓了，现在河北省博物馆，这你怎么会在你手里呢？这是，哦，这也是现在一套，真买的工艺品。哟、哎，行，老师，我这没啥东西了。好嘞，再见。帮我看一下这个，这就模具磨出来的，这个，这有什么可看的呀？一工艺品，这是。模具的，不是手工雕刻的，这也是模具的。这个，这个呢？这做旧了，而且这是那个画功夫啊，这个机器的，这个不能使啊，哦、那个、使完了倒是有毒的，里面这是。哦，好的。啊，就这仨。这还有这是什么？这不是角雕，这个这是纯塑料，这是直接这个合成的，这是。还有啊，这个，这都哪儿来的？这一些东西全是这个模具做出来的吗？这个，
而且人家都是工艺品，那没有一个这个有收藏价值的。好吧，不是您这么着吧，您把手机推回去，咱一起看吧，别一件一件看了，你这啊，这都没有一件一件看的必要，这都是啊。好嘛，德化的棒水瓶全是新的啊，全新的是吧？好，对，全是新的，没有老的这个啊。好的好的，料不行，这个你稍微得对一下焦啊。料有点清白，看着是乾隆宫的宫手，但这料太新了，没光洗没闭合，是美颜效果吗？这个还是说这料的自带？好像把它美颜了吧？刚才啊，这一斋戒牌，这个一官造的清中期。这个呢？这是寿字配，这也是白料的，清代中期。这多少钱啊？这我现在不能给您准确说的新老啊，现在这个可能有点美颜效果，如果老的情况下就这么一个10000多块钱。这个呢？八棱戒指800一个，这个。这个。这珠子新的，这个。这是新的是吧？这是新的。这个呢？这也是新的，那纹饰都散了，这是。这不是秋葵黄啊，烧的这是。行，没了。嗯、好嘞，那得。大乘客，那你离得近一点。这镜子宋代的呀，这不是战国的啊。宋代的是吧？这什么价值呀？宋仿的小镜子，小千。小千，这个呢？陶寿镜，这也是这金代的。金代的是吧？对，辽金。这个什么价值啊？也是小千的一个价格。这小块的，这是海兽还是瑞兽？这个这也是宋代的，这个清，这也是宋代的啊。这能值个千把块吗？一两千吧啊。还有个大点的。关键你这坑头怎么成这新的？新的是吧？嗯，纯新的。对，这新的。对，行，这就不管它了。还有这小的，这儿有小的，这也是新的，这个也是新的。这呢？这也是新的，这是仿唐代的。这也不老，战国时候哪有这样的镜子呀、啊？对对对，那就这三个没问题吧？这是仨老的啊。哎，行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哇，这新吗？这肯定新，这个。这要是好的，这东西还不得了了。这个一个仿空白机的青花，但是那我没这样的器型、啊，主要是啊，没这样的器型啊。对，绘画工艺比较接近，但是细节人处理不到位，发色也比较接近，也是细节处理不到位。新的了。哎，对，新的啊。哦，好的，还有这件东西看一下，这个是老的吗？是不是老的？不是啊，这文玩这方面我不看这些东西，你得找这文玩的主播看一遍 啊。哦，不老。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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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、谢谢。不客气，再见。东西比较小。这青海料的一个新的，这是。啊。啊。这个是朋友送给家里小朋友的，我就想看看它是不是块正经的玉。哎、啊，是，这皮子不是正经皮子，这个。皮子不是正经皮子，哎，对啊，这是块什么玉？这是一和田广义的和田玉里面的青海料啊。青海料，我是看它的这个雕工不是很好。它这是机雕手修的啊。哦，那它这个值钱吗？几百块钱，大几百块钱。大几百块钱。对对对。哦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老师啊，送给小朋友的啊，好嘞，对，送给小朋友的。那题材还可以，哎，可以带这个人啊。这是这个花纹是一个什么？它上面是一个蝙蝠嘛，蝙蝠就是福的意思啊。哦。然后底下在下面是一个如意啊，就是福寿如意这么一个寓意是。哦，那寓意确实挺好的。哎，对，而且这种东西油性还好一些，戴时间以后，它就是玉质更漂亮一点啊。哦。那也还可以，至少是寓意好。嗯，行，谢谢老师。哎呀，我说我原来说我不看文玩来的哈。哎，
我好像是说过这话，不看这个新东西，不看文玩，但今儿怎么了？今天，哎呀，你说送给小朋友的，突然心里边有点不是滋味。算了，下一位啊。这样可以看吗？这样可以看吗？这个、看不清楚的，你就是一块料子，这是。对，这个是我们家以前造房子的时候，从挖地基的时候挖出来的，但是也不知道，这样看不清是吗，老师？这就是一块料，这个。而且还是秀玉的，这没什么意义，这个是没什么意义，这个也看不出年代是吧？没年代，因为什么外面电锯切割的，这是。哦，行，那我知道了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行，哎好，这个龙凤翻过来，反正四代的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龙款的一个光绪，来翻过来，新的。哦，新的是吧？对，这个有四代的。四代，你这四代它关键是、从我太它跟几代没办法、啊、这个。哦。从我太姥姥那会儿。您那太姥那会儿应该就是这个至少一百多年前了。这怎么会出现这样新的是吧？有一寄托款的康熙，这新的呀，胎子还是坐轿的。哦。那会儿还没有人说坐轿的，您得确定一下是不是家里传下来的。确这个确定从我太姥姥那个往下传的。哎，那会儿他也不能坐轿啊，对吧？而且这款式描摹，康熙还是一个青花的右下彩，这边是粉彩的右上彩。所以这您看，包括底下这白釉纹饰松散这个程度，胎子粗松这个程度，有一个，完了我看半天有点脱落掉皮什么的。您说这脱彩，这是一化学骨料，您自己看，我看这凤凰那脑袋画的。这应该你看一下家谱吧，这家传够呛这个。这一百多年前也不是这样化工啊，人太老了，这不能。那确实从我太姥姥那会儿给的。关键您太老也不能给您弄一坐轿的，他那会儿就坐轿了，是吧、哦？这不是自然氧化的胎质啊！你看那后面那个双联就是底槽这个底下，你沙胎沙那个沙口这块，整个这一层全是坐轿的。你这谁干的这个？那好像不能说太老了，坐轿呗，不是是吧？行，东西先，谢谢您。哎，不客气，再见。哎，我卡。你稍微有点卡，你翻过来看一下。这梅花鹿跟大烟梨是什么概念？这个光学，这倒是清代晚期的啊。这不是官窑啊，跟官窑没关系。好。有点卡，这翻过来看一下。这新的，好新的，这也是新的。那边那吉州窑那个剪纸贴花那也是新的，钧窑那也是新的啊。那这个也是新的。那这啥玩意儿？这梅皮也是，这嘟噜皮也是新的啊。新的。好，再见啊。哎，好，再见啊。哎，看吧，是那个高级白，是的吗？啊，是高级白，你拿起来看一下。玩的时间不长，高级白。我知道那个，就是他为什么那个，就是可能是我戴了一段的原因，然后用水洗过，是不是那个它发黄，然后有会裂开？不拿水洗它也会裂开，而且还会碎呢。我就跟您说吧。还有一个人稍等一下，麻烦。这个也是，这个是一样的吗？啊，一样的，可千万别再拿水洗了啊！这东西、啊、不能见水的是吧？这个因为是这个没带过，我一直拿那个袋子封着呢。然后那个是，带了一段时间，然后上面会脏嘛，然后就是拿水洗了，拿别人说也不懂，然后拿那个牙膏给刷了一下。啊，这不行！我跟你说，拿水洗容易碎。我就碰见过好多，我原来买过一串108的。那碎了好几颗，你一天到晚的碎，你知道那个？这个是没法估价的吧？应该。国家不让卖，咱就自己玩就行了。他收藏的不容易、但您要说这个一估价，咱不有这交易的嫌疑了吗？就别估了。老师，就是这个。嘿，拿哪儿的这是？啊，怎么了？一个老鱼。不是，你先别来。别这还、您这么着磕手就行，您别这么着吊着，我这个有点不太适应这种的这个礼仪，你知道吧？啊，这么一吊着，我老觉得跟喂狗一样，这是。这明代的哈、啊，这咋了？这个这不是中古的这个？哦，明代的是吧？对，明代的。然后这没提油，然后九一石纹，受点切，青白玉的玉质，一个小帽。
大概值多少钱？这个大概什么价值？大千。哦，好的。啊，还有这个，这丝绒窑的这个，这年份小，姜胎的啊。哦，嗯。哦，这个不值钱是吧？这也值点钱，但这种不能估价，这种宋代的东西你知道吧？好好好。这是不是墓里面的？对，这是挖。您回答正确啊，这种所以不能给您估价，您知道吧？哦，好嘞，好嘞。还有就是啊，还有就是这种东西。后家彩啊，这盘子这胎子是老的，彩是新的。哦，好，嗯，还有个民窑，这个是，这是一个线描，雍正风格，翻过来看一下，是日本的。啊？这是日本的啊？这大概什么价值？这个大概什么价值？小千，一两千块钱。哦，好，还有这个应该是假的吧？这也是日本的啊，日本的啊、哦嗯，对，好，相当于咱这民国啊。好，嗯，还有就是我外婆家，她房子里面有一个这个，我不知道是什么。这个胎子还是老胎子？看一下这个纹饰，离近一点。都放家当装饰了，看一下。这是一个钢胎啊，那烟鸡蛋的这个，那有100多年，这种就是全民俗了，这是。哦，好好，不是，现在就问问老，就老师，这个价值怎么样？这个不能估价。好好好，谢谢老师，就这么多。哎，好，好，谢谢老师。你看一下这个，这是一个硅胶的这个工艺品，这是一个工艺品啊，对。啊，行，那这也，这也是新的，这也是新的啊。你这床上没老的，你我叫你这么说，不用一个一个拿起来，全是新的，都是。你把那个白底的那个圈拿起来，这个吗？嗯，对，离近一点。啊，这是一晚清的，旁边那钱是晚那个民国的，就这俩是老的，其他全是新的。这个，对，嗯，啊，行，好，谢谢啊。你不客气。好。你那呀？什么汝窑啊？嗯。这看不了，真看不了，真的假的都看不了。我也跟你这么说吧，没碰过，没上手过。嗯啊，这个是底账，他们给的。我只能跟您说汝窑风格啊，但这东西，您自己看看，这做的反而有点那什么，满沁啊，全开片满沁蟹爪纹，然后这个沁里面有点水蜡做的那个意思。这都是底账给的。那这不也是汝窑吗？这底多少钱账啊？100多万。100多万，给您好几个亿的东西，这哥们儿脑这肯定不多。就是说，我就说看那个网上这个都特别特别贵，我说这可能不像真的。一个小鼻洗2.8亿，您那大瓶子那个鼻洗各有好几倍去了，这都少10个亿的一个汝窑，这给您抵100多万。哪有这好事啊，对吧？嗯，他说这个是啥土乳，不是那个民窑，不是那个官窑。那个土乳没关系，他这是一模印花口的一个仿龙泉的土龙泉，釉质什么的做都不到位，而且这是电炉烧的，它没有这个，因为过去窑温它是这个循环的嘛，就没有循环这种的釉质，你知道吧？哦，啊，这个看着老不老？这一样也是新的，都是新的。对，这俩都是一个气窑烧，一个电窑烧的，您琢磨能老得了吗？嗯，好好明白了，那我改天再给他退回去。啊、对，你咱不占这便宜，我家有10几个亿的便宜，占不起，这是啊。嗯，不，好好好。昨天没事干，去逛的时候找，弄了这么个玩意儿。这什么铜的呀、啊？不是，它还不是铜的，它有一股那个香味儿。这是一个炉顶子，这是。这啥玩意儿？庙里熏炉那小鼎儿啊，这工艺品没什么用。这个做了一个这个这么这是狮子这么一造型，那不是马。别晃了，别晃了。我现在是分不清它到底长得像啥，现在是。啊，没什么价值，几十块钱。嗯、啊、嗯，这没啥价值啊。哎，对，工艺性太差，这个。还有这玩意儿。这更是工艺品了，合金铜的，这是整个是冲压出来的，嗯，是吧？我也开始冲压的、嗯。这个不是田黄啊，这是一个冻石，这是啊。冻石。对，硬田，这是山坑料，做的薄艺。嗯。哦。
能值多少钱？现在这种料没了，这种的现在两三万块钱吧，就说是。多少？两三万啊。啊，行，再给我看一个。嗯。这是一啥题材？道家一童子，这个这好，这个。来，可以吗？装藏没有了，看眼底。没有装藏。明代的一个晚期，嘉靖。啊，好嘞。明代的。明代的啊。看看这些小东西呢。黑财神。挺纯的。是黑财神，一个纯铜的，脱甲的，这是。清代早期、嗯、啊。行。这个都是送给我的。这是一个石头林的咒牌，然后挂环有点这个靠上，含铁的，有点年份有点小了，清代早期的。嗯。这是啥？这是四臂观音。这天铁的也是清代早期的，这个小签、嗯、都是小签那种的。对，他这个都是送给我的。黑财神还是这个道价的能值多少钱？这个现在差不多六七万吧，就说是六七万。对，品相还可以啊，因为题材少啊，这个开门老的东西。好嘞，好，谢谢您。嗯，王师，哇，这绘画还可以，光绪的。光绪的。嗯，来看一下，这是几多啊？一个寄托款的光绪。哦，还可以，东西不错。这有一对儿，这都是石油器，它也不叫一对儿，两件儿啊。哦，我看的画片很像。哎，对，就是两件儿这个。光绪的啊。记录青花啊。哎，这王叔有一个这个问题，我看他这个，我不知道你能看得见吗？这个房子这个线画的，我看着好直。这叫借格画法，它是转着画的，不是像您看的那种的一笔直，还得拿那描着，不是。哦，这是个寄托款是吧？对，寄托款的，一横款的，看那个光绪。哦，这东西没问题啊。嗯、还有一个这个，清代中期一个家道的圆当卷，看眼底足，这新的这是。这新的，对，这不老，这新的啊。哦，好，画片挺像，但是这个底下不行，做的做旧了。哦，王老师，那这个碗得多少钱一个？那这几千块钱这种啊，一两千块钱东西。哦，好嘞，谢谢您。一个光绪的五福捧寿，然后底下是一个寄托款，粉彩寄托款的。哎，对。好嘞，哎，这浅绛彩的这挺漂亮，这个啊，一个灯笼瓶。说我觉得画的还是比较有意境。画的不错，这谁的款啊？城门。城门那就厉害了，城门那算是大家了，这是画浅绛最早的那批御窑厂的画师嘛，清代晚期。但是器型惨点的，要中瓶的情况下那就贵了。现在是一个冬瓜罐，现在是单只。对吗？您看，盖丢了。这个画风上看对，再从彩上我就有点迟疑啊。我老觉得是什么呀？就是恕我直言，老胎后加彩。后加彩是吧？我也感觉有一点。啊，那胎子肯定是老的，但是这彩，尤其后面那墨笔字什么的，看不出来。有点黑，他这个我是这个摄像头的问题，他看着其实有一点那种反嵌的淡化，但是照的很亮，照的很黑。就是这画工上看着过关的这个啊，这画的肯定是画工没啥问题是吧？对，就这个字有点问题，我也感觉应该不是成本的。对，可能是给去了，重新又上了这是。对，但是画工确实。画工我感觉。它成本它不是有风格，你知道吧？成本有这个画是老的，他这个树的这个方法，它一般都是点染那种的，不会说搂的这么细现在。而且像他这个画应该是老的吧？画字有可能是新的，我也感觉。对是的，一麻村的这种的效果，它也跟城门上有这个差距的这个画肯定是老的，这后面这款儿够像，因为城门俩字儿，城门也不这么写啊。对，好像是，我也看了一下。啊，这个这个都有点亮。这日本瓷这是？不能吧？啊，内府这不行，这连日本都算不上，这新的。新的。哎，猜错就了这个。这猜错，
五道子你自己看那底那圈足那块蒜苔的那个点对吧？整个这一圈全做劲儿了嘛，他拿那个鸡皮给磨的，是吧？对，这个我是当茶叶罐儿的。好嘞，其他没有，还有几个钱，您给看一下。我瞎买的，都不懂。这咸丰当时坑口够深的，这个，这一个保全局的这个当时这样的，现在值个1000多块钱，就能值1000多了。对，去。当时现在贵，原来便宜，原来几十块钱都能拿得着，那才早之前。这都老就行。这同志当时也是老的，这数据还挺好，一宽圆的，那100多。哎，高了。永乐这个便宜了，而且透气了，这个这几十块钱。这我还自己洗了洗，嘿嘿。小大官这个是几十，1-2十块钱那个是。好嘞，好嘞。大官乘二。都是老的，都是老的就行，我这都瞎买的。这画能看吗？你装饰画看干嘛？这个。这装饰画。装饰画，而且画的很烂，你知道这画，一点气口都没有，都铺满了，大红大紫，多切这个。之前说还有人说要5万块钱收你，5万块钱收，您这就一转片连托片都没有，这个，啊，是啊，您母亲画的是吧？不是不是，是什么这个什么梦灵，5万块钱收这么一张，啊，还行吧，赶紧卖它吧，我估计这哥们也是那有钱没地儿花了，还行吧，哦，不值钱是吧？这值什么钱？30-40块钱东西，这旅游区里面有的是卖这玩意儿的。哦，一个设色牡丹，这比菏泽那边旅游的那个50块钱一张的画的还差呢。这是，这是有什么那个？而且这种的都是特俗的题材，你知道吧？全是搁在那个正屋里面的装饰，什么富贵吉祥啊，花开富贵啊，什么这个，它牡丹花是代表富贵的意思嘛？但你自己看，整个这画营收也没有，气口也没有。就是大红要什么红配绿赛狗屁，这就往上一泼，一点水信儿没出来，然后款上他拿回来留个章也行，连个章他也没扣上，你这叫什么呀？这叫留着看个色儿行，好吧啊？哦，好，谢谢啊，再见啊。看看这个，这是啥砚台？这一砚台，外头是一红木的盒子，里面清代中期砚的品相差一点。对，就放了好长时间了，我感觉是给它放裂了，是。没什么包浆，这倒是一个端砚，不是那个意思。这个有，这价值不高，1000来块钱，你品相完了，这个就要崩皮了，这个就。对，好像就是放的，给它放裂了，这个位置。这对雕工还可以，这砚头也还可以，水池也不错，但是这个就是品相要废，这是。这个要是这孩子这练毛笔字，这放着自己用，可以，这可以，这没问题啊！你要是越使这东西，它越坚固，你这东西就怕离开人气儿啊，没人气儿就完蛋了。对，就放了有个就10几20年的，就放一个地儿就没动过。对，这属于大路虎，这个没什么太高档次，这人啊，没什么太高档次，对吧？嗯，您给看看，您给看这钱币里边这个有收藏价值吗？那咸丰的拿起来重宝当50的那个，当时够呛，对，当时新的这个，我也不知道啊，这就看它里边还是红的，这放下就可以了啊。那倒是都是老的，没什么太高价值，主要是。没什么价值是吧？嗯嗯。行，那就放着玩吧。好嘞，老师你给看看，飘珠，这不就西亚的吗？老吗？不算太老啊。不算太老，就是不是老的是吧？这是老的。你要说那种的，这大千年的没有，大几百年还是有的，咬色什么各方面还可以。啊，那这个呢？紫晶。那个，你把那盒叠珠那六棱的拿起来看一下，那六棱新的，六棱那是。你这一串就没几颗老的，多少钱那盒六棱买的时候？好几千呢。六棱在2015年差不多6000块钱一颗。哦，都是，
都是果子直播间买的。果子直播间里不是买一颗好几千的六棱紫晶啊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呀，真高的。这是烙饼烙饼的，这是。这也新的吧？这不是新的，这不是老辣的吗？这有什么？这有一层皮儿呢，就是。那这咋整啊？这老吗？这腿骨的，这是老的。但是我送朱博他们都不给过啊。那个朱博是这样，就是他那边能看到100%，他就给你过了，明白了吧？要是看不到，收你100块钱。他大部分都看不到，除非那种特傻开门的。那这呵呵，那我给好多好多找老好多老师看了，他们都说是新的嘛。然后这种他们也说是做的。你多少钱买的呀？都就三四千呢，就这样。挑珠可不就这价格吗？但是是新的呀，是。谁跟你说是新的呀？我找好多卖古珠的，还有那种老师地大的那种什么，啊，然后就那个就朱博嘛，送过去，他们哎，反正那个老师的意思也是新的。那你要买这老师的，你拿给别人那看是新的，他给退吗？这孩儿不全这样吗？对吧？是不是？好吧，好吧。啊，你这关键现在我这属于文玩范畴啊。你买的时候，我先不说别的，你买的时候一定得想清楚了，明白了吧？我以为就是你，我看你直播间过去的嘛，我肯定感觉他们那边的东西肯定没问题，然后我就肯定是没问题，我就可劲买，我就买了一堆，我就现在怕的很，我觉得。说完了，你东西肯定是飘珠，肯定是带年份的。你现在你担心的就是一个价格问题和一个被他同行认可的问题。那我可以跟您说，非常非常不是我就是我身边的朋友，包括我后来他们一开始是说新的，我不相信。嗯，我还不信他们。然后后来我找好多老师看了，包括地大的，然后中检的，什么网上鉴定的，然后朱博也送了，都不给过，就这一堆，还有什么蜜蜡什么的都给他们看了，他们都说是做的，所以我现在你给你过的同类腿腿，开玩笑的，他能不能鉴定这玩意儿？我还买了很多嘎嘎腿腿啥的，我现在瘆得慌，你知道吗，老师？我明白，你哪方面瘆得慌？你说这个同行不认可瘆得慌，还是说怎么瘆？我就怕东西是新的，因为那如果腿腿那种嘎嘎也是新的话，你知道吧？所以那种就很慌，我现在。那倒不至于。你知道吧？我买了一堆，你看我买好几万块钱啊，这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不是找过他呀？对呀。是您吧？对，啊，然后说家里面打起来了或者怎么样的？哎，我要找个理由，我说他东西不对，他肯定得，对，跟我急，你知道吧？啊，他跟我说过这个什么，您那人拍的时候，这好像在您手里边搁了很长时间了，这个没有，我送个中间也要十多天了，啊，也就上个月底买的，大概。对呀，啊，所以我就跟您说，您找他这边自己协商可以，那您我找他协商，你知道他现在，他让我找您，所以我也没办法。上面你不找我，问题是你跟我说，我也不能管你们两口子离婚这事儿啊，对吧？这两回事嘛，这是。没有这回事儿。他跟我说是什么？是因为他你们这边俩人闹离婚，给他吓坏了，你知道。没有，我找个理由，我不能上去就说他东西假，你知道吧？又新的，他肯定得跟我着急。我明白了，哎，首先来说啊，既然你找我，我就跟你这么说，就一，你肯定过手，你也玩了挺长时间的了，他有他的说辞，你有你的说辞，然后你们中间其实中和一下就可以，这点事儿，俩人一协商，因为你想退，他这边呢也想说，就尽量咱能不退，因为什么呀？中间这个叫什么？就是矛盾啊，肯定是就是你认为这个不被这个同行认可。他认为那东西就是你买走了，你玩这么长时间了，然后你们两个人都那什么，然后那个我也好像听你们俩说了，语言挺犀利的，因为前两天有一个哥们儿跟你的情况一样，他为什么现在就是这样的呢？就有一人拿一大铃铛，你知道吧，从他这买走了，然后又让他退货，他这边也给退了，也给退了呢，那边说那既然你要退了，你把这个什么这个快递费你给我结了，然后那得了，那他就说这反正没多少钱就认了吧，拿回去以后一打开，当着快递员是面打开的啊，铃铛是裂的。然后那个退货方人哥们又说了，这就是你自己给搞裂的，跟我没关系。你知道这个事儿吧？他跟我说了一点，他说他以为是那个人给我私信了什么的。就到处串联，就告诉他这东西不对啊，这那个的，你可以去什么这博那博去鉴定，让一帮人花了很多的钱。有过这么一个，这也是我这边跟那个是没关系，因为我本身也玩古珠，我以前买过一些老的蚕丝什么的，我到手确实
我就确实感觉您想着借我的直播间就解决这个事儿，嗯，就您别毁人家生意，他不会说是买什么一些假货，这是我那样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就是说他让我来找您，所以我真没办法，所以来找您。一块都别毁了，而且说人家那边就是在他那边就是这个结缘东西的人很多，嗯，大部分都没出现过您这样的情况，您知道吧？嗯。就你的意思，他那边的东西还是没问题的。对，没你那么多人呢，你也看到了，是不是？而且人家不是说我这遮遮挡挡，我说这个我隐藏着，我可能这边有托什么的。王老师，我也很相信他的。其实我看他直播，我觉得他人很好的，但是就是说，我在他买了好多东西，因为我身边有很多圈子嘛，玩这些的人的圈子，他们都说东西不行，所以我一开始还不信他们，你知道吧？所以后来我找了好多老师去看，包括后来还送朱博送检了，就过了一个，那这个是过了。这一天铁这是，就是这样、啊。我就哎，先这个是入河的，这个是。朱博捡天铁，这不为他那这摊的业务这个。就是呀，所以我随机抽了一堆，这五个送朱博检测费1000多块钱，就过了这一个，其他他都说是新的嘛。对，那是本身它是一民办机构嘛，我反正现在是不去了。我知道那地儿，因为什么，我原来去过，也是这种机构捡过，我倒不怕说不过，他妈收钱收太黑，你知道吧？现在问题果子他不给我退，你知道吧？他让我去找你。你想你那真你找我了，你想怎么样？我听一下你的意见。就是我现在，你我跟你说啊，就是，首先说您这玩的应该是有俩月了，是吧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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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多一个月都不到啊，一个月您把所有的全给人拿回去，你这个。你看我怎么跟人说呀、啊？而且我不是之间这些事儿啊，王老师，我没有说全部拿回去。我不卖货，你知道吧？第二，我不搞任何商务。哎，果子那是我一挺好的一哥们儿，我们俩认识时间挺长了。第一，我保证他东西品质没问题，我才给他叫回来的。第二，人品没问题，你知道吧？嗯，对对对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是的。你说这个，至于说中间产生纠纷有协商吧，我觉得这个倒没什么太难的啊。嗯，好吧。哎，那现在怎么办？你这边怎么说呢？不，你关键你想让我怎么样？你找我了，你想让我怎么样？是让我光你我本来想退一些串，然后他一开始说全让我退回去，然后隔天他又不给退了，让我来找您了，就这个意思。现在我就是想退了。现在关键你俩人这个，你有你的说法，他有他的说法，这么着，要等我下了播，然后咱们三方对一下，你看这事。那好好好，这真没有一个月，就是第一开始第一件是一个月，到现在最近的一件可能是一个礼拜，可能就。哎呀，这不多大个事儿，不叫事儿是吧？嗯。这叫什么事儿？这是。好吧，那哎，怎么这直接给我断了这个？啥呀？这是嘿，没说完呢。我再看一个，再看一个，刚才这成了纠纷了，这是。嘿嘿嘿，也这不开始捣乱了吗？你和你师傅谁权威？我权威啊，我师傅活不过我呀，对不对？啊，是吧？等我师傅挂了，不就是我权威了吗？你是想听这个吧？啊，这是我师傅叫我说的，这不是那什么我自己编的。大银锭的故事那都多少年了？20年了那个，那也不是我的，那是人家的。当时人家收的时候，那五个锭子成本是2万块钱。跑了一个星期，然后挣了1万5，这是在2004年。那一万五那会儿反正还是个钱吧，你想在农村3-4万块钱就盖房了，就这个反正人家后来那卖的是不便宜。我不知道那个赵哥在不在直播间，后来我跟人家那个买东西那个人挺熟的，也是然后到拍卖公司的时候还挺帮忙，给拿了好多标的，俩锭子嘛卖了150万啊。然后最后那个卖了450万，这是三个，那两个算白饶的，那就留起来了啊。因为那里面就三个是好的，三个这个湖北延响的，上面光绪年月打了好多那个看字儿。那是这是入门的时候这个出来这事儿啊。擦一擦镜头，我这叫后面反光，我这是阳台这个啊。这行就这样，他不见得说你这东西次，再说他这个一层一层的，那会儿这个行里面的这个，比如说小行，像我原来那会儿叫什么串行的，你就跟那个开店的就是一个档，不是一个档次了。那开店的跟那些大行的这个古玩经济又不是一个档次的，那古玩经纪人跟那收藏家他又不是一回事儿的，就是人家有实力的，我宁愿多花钱我就买过来，他知道这东西的一个前瞻性，加现在这时髦的话叫什么？
资本是吧？是吧？啊，这资本运作，那就是挣钱的事儿了，跟他文化的这个属性没什么关系。当然了啊，他挣钱的前提，他肯定有一个这个文化外衣给自己包装起来，拿着件器物啊，给你说的他妈这个神乎其神的这样的啊，这种。不是，你大哥你要多值钱，我就给你讲这么一个故事吧。咱先后面排队，先稍等一下。你看那会儿我去串那个底下去收东西去，一个就是磁州窑的这黑釉铁锈花的铁锈花那个线条碗，我可能下去拿品相好的到3000-4000，然后一般的情况下2000块钱一个，然后回来可能挣个600-700。然后人家这边呢，就是能卖到10000多-20000，在这开店的，就是现在的北京古玩城。可是那个花10000多-20000买走的那个人，到香港那边他可能能拍到10000美金。他不是说你这个东西好坏，他是拿钱衡量的，就是你没有这样的这个群体存在，你就没有这样的这个就是价格出现，你知道吧？你咱们都是打扑克的，一天到晚挣他妈5000块钱-6000块钱吃猪头肉的主。你说让咱花个10几万买一碗买一盘子，那放屁呢，有那钱咱买被货呢，对不对？不一样啊，还是他这个有这个圈子控制的啊，人以群分物以类聚嘛。这个主页上有那个鉴定号啊，咱先说好了，鉴定号你找我，我就挣你一包烟钱，你也别先那什么，对吧？要不你就排队，你排队你拿100件，人只要底下不轰你，不骂街，我照样给你看，是吧？你也别上去给我砍价了，你这不骂人的吗？这个上次来一大哥，你这个怎么原来便宜现在贵了？我说对，我原来还不要钱呢。我就记得那会儿刚开始这底下给人鉴定的时候1毛钱都不要。有一哥们儿啊嘛，日本人，不是日本，中国人，日本籍，他妈的给我弄了一个跨年夜，我操。从那个岁末一直看到第二年的1月1号凌晨，我这一大晚上就全给他忙活了。是没要钱。给我累的。小300件，一件一件的打字儿，还得是我说他妈语音，他告诉你小点声，我家里人睡觉呢，这我别睡觉了，手机摁了一宿，他后来开始收10块钱一件，也不行啊，再往后慢慢就涨了。那天那哥们说了，你原来不是便宜吗？我说对了，我说嘴馋了，现在抽好的吃好的了，现在是便宜不干了这个。所以你尽量能够连线，你们要说想省那俩钱的，你就赶紧连线。我这个收费也不是说为了挣那点连线的费用，晚上吃点这个好的，然后再喝杯咖啡。哎，昨天谁说跟我喝咖啡来的？我说他妈的一块喝杯咖啡，吃个窝头。人家不都吃那叫什么玩意儿？提拉米苏。我上次跟人去真去那儿这个喝过一回，吃的那玩意儿，我看人家吃的挺温和的哈，都拿那个什么玩意儿，就是一点的款，我都拿起来直接塞嘴里了。人家讲话了，说你他妈以为这你们家窝头呢？你这么吃这个，这梗儿从这儿来的，然后这后来说吧，找老王出去喝咖啡去，拿他妈提拉米苏当窝头吃，有日子没吃过东西了，可别找他去。真事儿，这真的，这真事儿。这个后来我说也不对，齁甜，你知道，那咖啡本来就是这么甜的，这我又续进一这个也齁甜齁甜的，这是。哎呀，所以我就落了一名声嘛，告诉这你看他那吃相，拿这提拉米苏当他们家窝头的，这是跟他这吃的，这是。